你是不是也曾有过这样的时候？仿佛整个世界静默无声，宇宙的回应断了线，祈祷像是漂浮在空气中没有着陆的回音，而你只能一个人独自面对眼前的混乱与不确定。你开始怀疑，是不是宇宙没有听见？是不是你的显化不够真诚？是不是你错过了什么讯号，做错了什么选择？但亲爱的，宇宙从未离开，它一直都在，只是你暂时离开了自己。在追逐答案的路上，你太努力了，努力成为那个应该的人，努力达到他人的期待，努力控制结果，计算路径，调整频率。你花了太多时间成为，却忘了你早已是。宇宙不是外在某个遥远的力量，它活在你之中，和你呼吸同步，它透过你的心跳、情绪、直觉与渴望与你对话。当你感觉不到它，不是它走远了，而是你离开了那个原本真实、自由、连结的自己。你为了应付现实，关掉了感受，为了不让人失望，压抑了声音，为了活得更像别人期待的你，慢慢走远了原来的自己。而当你与自己失去连结时，宇宙的讯号也就变得模糊、扭曲，甚至完全接收不到。不是因为宇宙沉默，而是因为你关闭了那扇可以听见它的心门。真正的连结不是寻找它，而是回到你，回到你的安静，回到你的诚实，回到你的感受与信任，那个从来没有离开过的最原始也最纯粹的你。你会发现宇宙的讯号一直都在，在你睡前的某个深呼吸，在你看着夕阳时涌上的那份感动，在你莫名流下眼泪的瞬间，甚至在你不再挣扎，只愿静静坐着的片刻里。那不是迷失，那是召唤；那不是孤单，那是过渡；那不是失联，那是灵魂轻声对你说：别再向外寻找了，回来吧，我在这里。请你慢慢停下来，不是放弃，而是回归。静一静，听听看，那声音不是来自远方，而是来自你胸口的中心，那里就是宇宙所在之地。当你重新连上自己，你就重新接通了宇宙。不需要证明，不需要努力，不需要战斗，只需要诚实、感受、存在。宇宙从未离开，它只是等你准备好，回来拥抱你自己。你是不是曾经这样问过自己？我已经许愿了，也冥想了，也练习显化了，但为什么想要的东西还没出现？是不是宇宙没有听见？还是不够眷顾我？你看着别人好像轻而易举就拥有幸福，而你在等待的过程里越来越焦虑，甚至开始怀疑是否自己哪里不够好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宇宙不是不给，而是你还没敢全心接受。你以为自己准备好了，但内在深处还有一道防备。你说你想要爱，却在关系靠近时缩手；你说你渴望丰盛，却在钱来的时候下意识觉得太多了不好；你说你想被看见，却总在真正被关注时慌乱退开。你以为自己愿意接收，但你只是部分的开放，条件式的允许，小心翼翼的只接受不会让我再次受伤的部分。宇宙能给你的远远超过你的想象，它从不吝啬，只是它尊重你的选择。而你的选择就藏在你是否愿意打开自己，敞开双手，全然信任之中。接收是一种勇气，是一种允许自己被触碰、被看见、被爱的勇气。很多时候，我们嘴上说想要，但潜意识里却不敢真的拥有，因为我们害怕。拥有了会失去，靠近了会受伤，打开了会失控。所以你说你在等待宇宙，但其实
是宇宙在等待你。等你相信自己真的值得，等你愿意放下那层层保护，等你不再用怀疑来挡住爱与丰盛的流动。你愿不愿意承认，过去的你一直习惯给予，却很少允许接受？你愿不愿意练习，当别人对你好时，不说不用啦，而是微笑地说谢谢你？你愿不愿意允许自己幸福，不因为有点太顺利了，就开始担心代价？宇宙不会强迫你去接收，因为它知道，真正的显化不只是外在事物的来到，而是你内在信念的转变。你真的开始相信，我配的，我值得，我愿意。所以请你慢慢放下那份努力争取的焦虑，转而练习柔软承接的姿态。当你敞开，宇宙就流动；当你信任，宇宙就涌现；当你准备好了，宇宙从来没有让你等待太久。你不是还不够努力，你只是还没让爱与丰盛有机会进来。现在，请你深呼吸，对宇宙说一句：我准备好了，我愿意全心接受。然后你会发现，原来一直以来，你等待的不是奇迹，而是你自己真正敞开的那一刻。你是不是也曾经困惑过？我努力练习显化，定下目标，描绘画面，对宇宙许愿，但为什么想要的东西还是迟迟没有出现？你怀疑方法，怀疑自己，怀疑宇宙，甚至怀疑是不是我根本不配要这些。但亲爱的，显化的第一步不是拥有，而是承认你想要什么。看似简单的一句话，却藏着许多你曾忽略的伤痕与恐惧。你说你想要爱，却不敢说得太清楚，怕被笑，怕被拒绝，怕显得太贪心。你说你想要自由，却又害怕真正放开控制会失去安全感。你说你想要被看见，却又下意识地躲在阴影里，担心光照下来你会承受不起。很多时候，我们不是得不到，而是根本不敢真诚地承认我想要。我们怕那个想要太真实，会让人觉得我们软弱，怕一旦承认了，就要承担没有得到的失落，怕一旦说出口，那份渴望就成了衡量自己的标准。所以你选择模糊，选择合理，选择低调的许愿，甚至选择我没差啦，顺其自然就好的语气，来掩饰内心其实翻腾着的渴望。但显化是诚实的科学，它不是你想象什么就会自动发生，它是你敢不敢完整的接纳自己的渴望，愿不愿意为那份想要负责、行动、存在。真正的显化不是从外在开始，而是从内心那个我值得想要的念头开始。那是一种召唤宇宙的信号，当你诚实的承认我真的想要这个，那股能量才会完整的启动，才有机会穿越时间、空间与信念，将可能性拉近你。你不需要证明你值得才有资格许愿，你只需要勇敢地承认，我想要的就是这样。不再压抑，不再合理化，不再退而求其次，而是站在心里最真的地方，对自己说，我想要爱，我想要丰盛，我想要自由，我想要喜悦。想要不是脆弱，是力量。想要不是任性，是创造。想要是你对生命的邀请，是你对宇宙的共振。所以，请你今天就练习说出口，哪怕只是对自己轻声说出，我真的想要这个。然后相信，你的诚实就是宇宙行动的开始。因为显化从来都不是你有没有得到的故事，而是你有没有勇敢承认你想要的觉醒历程。当你愿意完整的站在渴望里，你就已经启动了改变的能量场，也开始了一场灵魂深处的回家之旅。明明已经许愿、行动，对齐了好一段时间，但想要的东西还是没有来。
你看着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心里一边坚持着信念，一边又偷偷浮现质疑，是不是我做错什么了？是不是宇宙没有要给我？还是我不值得？但亲爱的，宇宙没有拒绝你，它只是还在等待你真正选择你自己。真正的选择，不是表面上的许愿，不是你嘴里说我想要自由，但行动里还在讨好别人，不是你说我想要爱，但潜意识里还在惩罚自己不够好，不是你说我想丰盛，却同时相信钱多了会有代价。宇宙看不见你的表面，它读的是你内在的频率，而你内在到底有没有站在自己这一边，那是真正改变一切的关键。你可以花很多时间做静心、读书、显化练习，但如果你还没有选择相信自己、支持自己、允许自己成为想成为的样子，那么宇宙依然只能在门口等待你回头。因为宇宙从来不会勉强你，它尊重你的每一个选择，包括你选择继续怀疑、继续自我惩罚、继续藏起真正的自己。你以为宇宙在延迟，其实是你在迟疑。你以为命运在考验你，其实是你还没对自己全然说我选择你了。而那个选择自己的瞬间是非常真实的，不是喊口号，不是打鸡血，而是那种深深知道，从今天起，我不再勉强自己讨好谁，我不再为了生存放弃我的感受，我不再怀疑我配的，我不再藏起我的渴望。我选择站在我自己这一边。那一刻，你的频率就变了，你的能量场会开始发出清晰的讯号，你不再是模糊的说我想要，而是笃定的说这就是我愿意为自己走的方向。宇宙会立刻听见，也立刻回应，不是因为它突然给你机会，而是因为你终于让自己打开、敞开、对齐了。所以，请你问问自己，我真的选择我了吗？我有没有在生活里活出对自己的承诺？我有没有让爱自己变成一种实际的选择，而不只是概念？当你真正选择自己，世界才会真正选择你。不是因为你变了得更好，而是因为你终于成为真实的自己。而宇宙从来都只是静静等着你张开双臂说一句，终于等到你选择你了，现在一切都准备好了。你是不是也曾经有这样的时刻？明明努力了，却好像一直在原地打转，明明做对了每一个步骤，却依然无法前进，你焦急、挫败，甚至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卡住了。是不是我哪里不够好？是不是宇宙忘了我？是不是我还缺了什么没学会？但亲爱的，你以为的卡住，从来不是宇宙的惩罚，那是灵魂在轻声说，停一下，看见我。真正的卡住，不是你走不动，而是你的灵魂正在等你回头，看见那些你曾忽略、压抑、否定的自己。你急着往前，是因为你觉得变得更好才值得爱，更成功才代表进步，更快抵达才不会被落下。但灵魂的路不是这样走的，灵魂的路是圆形的，不是直线，它不催促你快点到达，而是引导你慢慢回家。卡住是灵魂的一种邀请，它不是阻碍，而是提醒。提醒你还有一部分的你还在原地等待被拥抱，提醒你有一些伤口只被遗忘，从未真正痊愈，提醒你有一些感受太久没被倾听，终于发出声音。你会在卡住的时候感到无力，是因为你无法再用旧的方式推动自己，那些过去曾经有效的方法，逼自己、压情绪、用逻辑思考出解方，都不再适用，因为这一次你不是要突破，而是要回头。
回头看见你的恐惧、你的不安、你的委屈、你的渴望，看见那个你总是跳过的自己。灵魂要的不是你变得更强，而是你变得更真。当你愿意停下来，不再对抗卡住，而是用柔软的眼神去看见它，问它，你想告诉我什么？你会发现，它原来不是墙，而是一扇门。你以为你走不出去，其实你正站在转化的门口，只差你一个深深的拥抱，拥抱那个你曾经不敢面对的自己。而当你愿意回头，愿意停下，愿意陪伴，卡住的能量就会开始松动，你会突然感觉空气变得流动，思绪变得清晰，心也变得轻盈。那不是你解决了什么，是因为你终于连上了自己。灵魂等的不是你交出一份完美的成绩单，而是你终于愿意说，我听见你了，我回来了。所谓卡住，其实是你灵魂最温柔的呼唤，它要的从来不是你更快、更强、更聪明，它只是想对你说，你可以不用再往前逃了，这一次，请你带着爱，转身看见我。而那一刻，转化才真正开始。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做？为什么事情不如我所愿？到底我什么时候才能迎来转变？你一次次的静心、许愿、等待，渴望宇宙能给你一个明确的指引，一个可以放心前进的方向，一个让你知道自己没走错的证据。但答案总是迟迟不来。你感觉被放弃，感觉无助，感觉像是在黑夜里摸索，连心里的信仰也渐渐动摇了。亲爱的，宇宙不是不给答案，而是你还没问对问题。你问的是，我该怎么做才能被爱？但宇宙等着你问，我为什么觉得自己不值得被爱？你问的是，什么时候才能成功？但宇宙希望你问，我是否把自己的价值绑在成就上了？你问的是，为什么我总吸引到伤害我的人？但宇宙轻声回应，你是否还没愿意真正看见自己有多渴望被理解？我们习惯问外在的问题，因为那比较安全，也比较容易有标准答案。我们想知道要不要离职，要不要继续这段关系，要不要搬家，但我们很少问，这一切外在的混乱，其实是什么内在的声音在呼唤我？宇宙的回答一直都存在，它藏在你一再重复的情境里，藏在你每一次情绪反应的深处，藏在你一直逃避、不愿碰触的感受里。它不是不给你方向，而是你现在的问题还停留在头脑，而非心。真正带来转化的答案，从来不是解决问题，而是让你看见你为什么会制造出这些问题的信念。当你问对了问题，答案就不需要努力去找，它会自己浮出来，像光穿过雾，像你终于转身与自己对望的瞬间。所以亲爱的，这一次不要再只问我该怎么办，请你静下来，轻声问问自己，我在这件事里其实最怕的是什么？我不敢承认的真相是什么？我是不是一直在用问题来逃避真正的自己？宇宙的智慧不是指南针，而是一面镜子，让你看见自己的信念如何创造实相。当你愿意诚实地问自己，不是该怎么做，而是为什么不敢存在；不是怎么赢得爱，而是为什么觉得自己需要被证明；不是什么时候会来，而是为什么你还不相信自己值得拥有。那一刻，你不再只是寻找答案，你开始成为答案本身。而宇宙会静静地微笑，因为它知道你终于开始听见了真正的问题，也就准备好接收真正的改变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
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